做空中国失守，豪赌英国血亏，长袖善舞的李超人，杀回中国吃起了回头草，拥有半个英国的李嘉诚，迈出了逃离英国的第一步。据多家媒体报道，李嘉诚旗下长实集团持有的瑞银集团伦敦总部大楼，准备以 12.5 亿英镑的开价被卖出，接盘方是韩国最大投资公司韩国国民年金公团。同时有消息指出，这栋位于伦敦金融城黄金地带的13层大楼，李嘉诚自今年6月就已经打算出手，并联系了多个潜在买家，只可惜买方出价太低，而价格只有高于11英镑才在李嘉诚的考虑范围。之所以如此，是因为李嘉诚在2018年耗费了11英镑才将其收入囊中，以精明著称的昔日亚洲首富岂会做赔本买卖，如今终于有人肯出价到 12.5 亿英镑，看似三年大赚 2.5 亿英镑，粗略计算等于是赚了 25% 的收益，但如果考虑到英镑对人民币汇率跌至近五年来低点，贬值率约 10%， 再加上不低于 6% 的资金持有成本，这笔买卖最终到手的只有瑞银每年 3.3 亿人民币的租金，实际回报率不过 10%。 但更重要的是，李嘉诚即便不赚钱也要强行出售英国资产，首次传递出十年来撤离英国的强烈信号。全世界兜兜转转一圈的李嘉诚还是发现中国的回头草更好吃，这一次李嘉诚摊牌了，压下重注血亏的英国资产确实有必要止损。据不完全统计，李嘉诚自2013年以来屡次抛售内地及香港资产，套现金额超1200亿港币，约976亿人民币。这近1000亿做空中国而来的资金转手就加注到了英国头上，如今要说李嘉诚掌握了半个英国一点都不夸张。看看李嘉诚在英国的资产版图，全国 30% 的电力，超过 7% 英国人口的饮水，1/4的天然气供应都是李嘉诚说了算。此外，他还是英国最大电信运营商的大股东，连英国最大的连锁酒吧都姓李。这些投资总额超过4000亿港币，俨然一副李嘉的诚。只不过李嘉诚多年经营的这场豪赌却没有收到预期中的收益，反倒成了集团公司的拖累。由于疫情突袭，英国为消极抗疫付出惨痛代价，数次全国封锁管控，让李嘉诚2019年耗资490亿港币拿下的英国最大连锁酒吧遭受重创，1700多家店面多数时间都是关门状态，损失惨重。2020年英国经济更是萎缩了 9.9%，创下了300年来最差表现，李嘉诚英国投资版图不可避免遭受了全方位缩水。长实集团最新财报显示，2021年上半年收入242亿港元，同比减少 17%， 这已经是在去年同期暴跌超 50% 基础上的续跌，若非内地贡献了近 50% 的收入，表现只会更难看。英国刚从印度变异病毒德尔塔的阴影中缓过神来，更厉害的南非变异病毒奥密克戎又给了英国松散的疫情防控重重一击，在连续两天新增奥密克戎感染病例超100人，累计确诊达568人后，英国首相约翰逊宣布启动包括强制戴口罩、引入疫苗护照等在内的 B 计划，经济复苏更加遥遥无期。李嘉诚不想再一次重温2020年巨亏的噩梦，低价甩卖英国大楼可能只是撤离英国的开始。相较而言，李嘉诚富可敌国的身价几乎都是在中国赚来的，没有什么神话，要说绝招的话只有一个，那就是遁地大法，几乎无往不胜。虽然李嘉诚从来都没有承认过，就在今年9月李嘉诚出手卖掉了一个位于上海核心区的广场项目，套现21亿。这个项目是李嘉诚2005年购入的资产，16年都没有开发完成，当然更谈不上启用，因为目的很明确，就是捂的待涨，价格合适再倒卖出手。据说当时的成本不过千万，一出手就有几十倍的利润，同样是赚21亿。英国大楼完全不够看，外人之所以神话李嘉诚，因为常人根本无法想象李嘉诚的千亿身价何以来的如此猛烈。
除却一开始颇有争议的发家史不说，李嘉诚30多年来在内陆开发了近30个项目，其中仅有1/3完工，开发速度少则3-5年，多则20年有余。是缺钱吗？当然不是。在相关法律法规尚不完善时期，李嘉诚可谓是内陆各地的座上宾，要钱给钱，各地多以拉到李嘉诚旗下的项目落地为荣，好借此招来更多实力企业进驻。结果却是在上海、重庆、东莞等多个大中城市都留下了李嘉诚的烂尾工程。去年9月成都高新区彻底撕破李嘉诚的真面目，缘由是李嘉诚的公司在当地融资贷款拿地，却不是为了开发，最终倒手抱赚，上演了一场5地16年抱赚38亿的戏码，彻底激怒了成都政府，一纸公告直接将李嘉诚拉进了黑名单。这不过是李嘉诚控手套白狼把戏的冰山一角，更夸张的要数一个北京项目，1993年拿地，2018年才开发完成，房价从2000元每平米涨到了4万多，包括其他项目，随便一个都得以10亿为单位来计算利润。这就是李嘉诚的经商之道，利用我国法律没有强行规定开发商的开发周期漏洞，我们只能说这是资本不道德，却也没有违法。李嘉诚也从来不喜欢人们跟他讲什么道德，他说的最经典的一句话就是，我只是一个纯粹的商人，不要用那些空洞的道德来衡量我。不得不承认，李嘉诚确实有过人的眼界，眼见中国第一个控制住疫情，重新成了全球经济数一数二的增长龙头，李嘉诚迅速杀了回来，先是在今年初以102.8亿港元买下香港九龙东启德最后一块住宅用地，随后在8月出价7.16亿港元中标香港一宗地块。长实集团现任主席李泽钜更是强调，看好香港和内地楼市，未来会继续买地。李嘉诚家族杀回中国的决心可见一斑，但还想跟以前一样接着演戏，中国没有一个地方欢迎他。有两件事李嘉诚打死都不会承认，一个是遁地，另一个就是撤离中国，因为这有违商人的本性，哪里有钱赚就去哪里，他们不会为一时的进退而否定任何一个市场。只不过李嘉诚将这样的手法运用到了极致。新加坡国父李光耀的评价可谓入木三分，他说李嘉诚的帝国制造了无数商品，却没有一件世界级的品牌，他投资地产收购港口全靠的是垄断和结盟，他富可敌国却对经济发展没起到什么作用。作为商人和曾经雄踞亚洲几十年的首富，李嘉诚无疑是一等一的高手，成功到连小学生都知道香港就是李家的城。但当李嘉诚将在中国赚取的巨额财富企图在英国复制自己的辉煌后，却遭到现实粘贴失败的毒打。央媒人民日报也有言在先，斯人已去不必挽留，因为中国的地盘上从来都不缺时代浪潮下的李嘉诚。